在7月5号，我国官方报道显示，中央军委在八一大楼为我国4名高级将领举行隆重的晋升仪式。这次晋升4位高级将领分别来自陆军战略支援部队、南部军区和西部军区。可以说，在当前复杂国际环境背景下，针对这4个部队高级将领的晋升，也暗示出了我国的真实态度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正常来说，南部军区是我国目前涵盖陆海空火箭军的军区，也是3大海军舰队中实力最强、列装军舰最为先进的军区。按理说，这次获得晋升的南部军区司令员王秀斌应该最为获得外界关注。然而意外的是，反而是西部军区获得晋升的司令员徐启林获得了外界的高度关注，尤其是印度媒体更是用高度警惕来形容这位共和国新晋上将。事实上，我国晋升4名将领当天，印度斯坦时报刊文表示了自己的担忧。该媒体认为，当前中印关系再次敏感，这种背景下，中国将西部军区的司令员晋升为上将军衔，很有可能意在印度。该报道通过搜集到的信息透露，徐启林上将1962年出生于河南淮阳，先后在东部军区、西部军区担任副司令，并有任职战区陆军司令员、集团军军长、集团军参谋长的经历。在中印边境流血冲突之际，徐启林被任职解放军西部战区司令员。印媒《印度斯坦时报》一度怀疑徐启林在之前的加勒万河谷和拉达克对峙时期的优秀表现，让其获得了这次晋升上将的资格。而在7月6号，印媒《印度教徒报》也刊文警告印度高层，中国西部军区司令徐启林上将是解放军目前最年轻的上将之一，是一颗新星，指挥风格更凶猛。而在当前中印边境局势再一次紧张并升级的时候，解放军需要一位年轻锐气的指挥官在前线统领大局，而且中印正在筹备暂停了4个多月的军长级会谈，在这个时间点上，新晋司令员背后的态度已经不言而喻。印度内部很多人对中国的态度十分激进，但这一次或许印军里有不少人要睡不好觉了。前段时间，美国为对抗中国接连出了好几个大招。在军事上，美国煽动其盟友接连干涉中国内政，试图突破中方底线；而在国际上，美国又再次利用人权问题向中国发难，意图将世界舆论矛头彻底对准中国。但是这一系列招数都以失败告终。我们知道，中国人民向来有着不可战胜的民族决心，这也就意味着美国等国想越过中国统一问题红线挑衅，必定是死路一条。而所谓的人权问题也遭到国际社会的反驳，以白俄罗斯为代表的广大国家公开在联合国声援中国，并指责美国在人权问题上的错误做法。显而易见，美国这是偷鸡不成反蚀把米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美国又想出了一个新招，拒绝500多名中国留学生的赴美签证。我们知道，人文交流是中美关系的根基，现如今美国在根基上做文章向中国发难，某种程度上也说明美国已经无招可用了。这种开历史倒车的做法不仅不会打击到中国，反而会使美国在国际上的声誉一降再降。可以说，美国这是在反杀自己。而若是将整件事情放到中美对抗的大局中看的话，会发现美国这样不惜反杀自己的做法，实则证明了美国输不起、不能输的心理。我们知道，此次签证被拒，美方给出的理由是违反了特朗普政府时期签署的总统令，又是再一次渲染中国威胁论的老调重弹。但其实这种说法却对美国本身有着深深的危害。新加坡学者马凯硕表示，妖魔化中国的真正危险在于，他甚至会让有思想的美国人相信，美国相比中国而言具有许多的天然优势。在对自己过度自信、轻视敌人的情况之下，美国人甚至无法想象输给中国的可能性。然后现实却是，中国远比美国更加聪明。在经济上，中国将美国的繁荣视作一种资产，通过与之进行经济联系，从而繁荣本国经济。在军事上，美国将中国的军事崛起视为巨大威胁，并不断地对中国进行军事遏制围堵，但这样的围堵却加速了中国军事崛起的步伐，其中尤以海军发展最为显著。可以说，美国无法想象输给中国的可能性，更是不敢输的表现，因为美国长时间来都居于世界领导地位，他们不敢想象一个不被自己主导的世界，因此在这样的恐惧之下，他们不惜损害自身利益，也要阻止中国崛起。但是正如同马凯硕所说的，中国将继续强大已经是一个不争的事实了。我们知道，随着中国崛起步伐的加快，中国在国际上的影响力越来越大。而一个很浅显的道理是，任何一个区域性大国的崛起，在周边小国看来都不是一件好事。韩国就表露出了这样的心思。日前，在中国隔海相望的韩国就接连爆出了3大军事动向，桩桩都不容忽视。先是据韩国媒体报道称，韩国海军的第2艘2栖攻击舰马罗岛号于近日服役，而它的入役也将极大的提升韩国军队的2栖登陆作战以及远程的兵力投送能力。值得注意的是，韩国一个弹丸小国如何在短时间内在2栖作战力量上取得如此大的进展呢？
这背后离不开美国的支持。我们知道，随着中国崛起加快，美国的遏制步伐也相应加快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中美战争的风险自然也相应增大。可以说，美国意图挑起战争来阻挡中国崛起的想法昭然若揭。那么，在面对中国强大的本土作战优势时，美国唯一的办法就是拉拢中国周边小国，希望其在战时能够帮助自己共同对付中国。显然，提升韩国的远程兵力投送能力就是美军计划的重要一步。而除了准航母服役外，韩国随后又成功发射了潜射弹道导弹。据悉，在此次发射成功之后，韩国将成为世界上第8个掌握潜射弹道导弹技术的国家。从这一层面上来看，这次试射成功对于韩国而言是具有里程碑意义的一件大事。除此之外，近些年韩国接连在导弹发展上动作不断。前段时间，美国方面就宣布解除了韩国的导弹射程限制，这就意味着韩国导弹在战时对准中国内陆已经没有了限制。可想而知，这对中国的威胁有多大。不过看到这里，或许有人会疑问，尽管韩国是美国在印太地区的盟友，但是这并不意味着韩国就会选择在战时同中国作战。如果说前2个军事动作指向性还并不明确的话，那么接下来的动作传递出来的信号则十分明显。据韩联社最新报道称，韩国将接连参加美澳联合军演，而我们了解的是，美澳在太平洋地区的军演无疑是剑指中国。那么韩国在签署军演针对中国的情况下仍然参演，无疑是释放出对华不友好的信号。我国军事专家吕超在接受采访时表示，韩国在对待中国问题上表现出了两面手法，这是非常不妥的。可以说，这种两面派做法比美国直接正面挑衅的做法还要阴险。危险的狼实际上就在中国边上，中国必须警惕。一直以来，美国都丝毫不掩饰其对中国包藏的祸心。在看到中国崛起之势已经无力阻挡之后，美国开始下起了狠手。他们甚至只有在中国最核心的利益问题上挑衅，就能够最大限度地阻碍中国崛起的进程。而除了美国之外，一些美国的盟友也察觉到了这一点，他们也纷纷跟随美国踩上中国红线。日前，日本就上演了对美忠心耿耿的一幕。日本副首相狂妄地挑衅中国，称美日要一同阻止中国的统一大业。言外之意也即，当大陆选择武统的时候，日本将有可能选择行使受限的集体自卫权，跟随美国一道出动军事力量干涉中国内政。可以说，这样的言论，任何一个主权国家听了都无法接受，更何况是在有着不可战胜民族决心的中国面前。可以想象到的是，日本这一试图突破中方底线的言论将会彻底激怒中国。一旦真的到了必须一战的时候，日本将会遭到中国的严厉打击。从这一层面来说，日本为跟随美国步伐，可以说是赌上了整个日本的国运。但是接下来的一幕却出乎所有人的意料，反转来得太快。就以往而言，盟友跟随美国一道踩上中国红线是美国巴不得看到的事情，但是现如今跟上步伐的日本却遭到了美国的光速抛弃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美国国会议员马克·格林表示，美国应该尽一切努力避免一场同中国的新冷战，并表达了与中国联手共谋天下的意愿。可以说，这样的论调是极为反常的。难道说美国真的决定痛改前非，选择同中国握手言和吗？并不是。某种程度上来说，这是美国基于现在中美对抗局势所做出的无奈最利己选择。在马克·格林看来，现如今的中国崛起之势过于猛烈，美国用对付苏联的老套路来对付中国根本行不通。如果美国执意要与中国对抗，其结果将会是十分惨烈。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如果美国还想要保住自己当前在世界上的领先地位，最好的办法就是同中国联手。说到底，美国这番提议的出发点仍然是为保持美国的全球霸权，这样暂时的求和信号也只是迫于现实的无奈之举。一旦他们再次有信心能够打赢中国的时候，他们必定会卷土重来。所以无论是日本的挑衅还是美国的求饶，我国都应该保持自己的战略定力，做好自己的事情。只要自身实力硬，才能自如地应对任何的突发情况。